再来看国军春节加强战备第二天哦，海军早起伫高雄的左营军港进行演练，模拟中共两侧军团拍算的定律，咱出动飞弹车、军舰、无人机来反制。那么做伙来看操演的过程。 今仔日是国军春节加强战备的第二天，海军早起伫高雄左营军港演练联合火力打击，模拟中共两侧军团想要上岸，出动 M109突击艇、飞弹车、塔降军舰、无人机等主力装备，执行制海任务快速布雷艇演练水雷导航。出海主要是实施海军各式舰艇的前哨，例如尖兵的任务，帮我们的主力战舰 的舰艇部队先期扫荡，并以红雀无人机延伸近岸的监侦距离，提早预警敌情。好，红雀无人机已经从 M96艇上起飞。 海军强调会继续强化战力，国军过年期间未放令，针对中国单方面取消 M503航线，可能会压缩到台湾的空防。国防部也呼吁中国停止这款做法，也继续强调讲会随时监控中国的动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